台南市中学国小歌舞社的学生炒热现场气氛，也佮有妇女会的日本舞蹈、国军宝宝的表演轮番演出，只讲台南市小东里充满温馨的圣诞节气氛。有音乐晚会，圣诞的音乐晚会哦，那希望大家能够过一个很温暖、很愉快的一个耶诞夜晚。历来居民穿着圣诞装扮，行伫路上。洗一年了后，转来光明公园，唔那有美食餐车，小朋友会当耍，大人也可以当使用到中价宽频的网络。里政做得好，其实区政就会做得更好，那市政当然一定就会更好。那我们都是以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在服务我们的里民、我们的区民。我想办理这样子的活动，能够让我们的亲子或是我们的长者都可以利用这样的一个时间能够出来。里长就任了后，积极打拼，让里民过得幸福。大抵讲的是，住伫里内读中山国中舞蹈班的陈炫曼，今年参加市内舞蹈比赛得到第优，即马正代表台南参赛当中，利用活动的机会，嘛特别来表扬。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